早知道爹就不帮你求陛下赐婚了，谁知道刚当上了驸马就害了你呀！大早上的，谁在哭丧啊？这是哪儿？鬼啊！我穿越了，还穿越到大前苏国公府，成了一个整天不务正业、只知道斗蛐蛐的败家子身上。公子，小蝶，真的是公子，有温度的。妍儿，太好了，你没死，爹再也不要求你读书，再也不阻拦你玩蛐蛐了。以后这个家，你想怎么败就怎么败。还败家呢？我这个穿越者穿越过来收拾烂摊子，家早都被败光了，欠了一屁股债不说，家里现在怕是连日常的吃喝都成问题。儿啊，虽然现在咱家没钱了，但是你和公主成亲，当了驸马后也吃喝不愁啊。开玩笑，万一公主是个丑八怪怎么办？而且我一个现代人，上一世谈个恋爱那么难，连女孩子手都没牵过。来了古代，当然要三妻四妾，公主狗都不娶。爹，我要退婚，我不要娶那个公主。妍儿，你疯了！不行，你这驸马是陛下钦定的，谁也无法改变。爹，你听我说，这公主有啥好的？娶了她之后，不仅要得罪上官家，而且她不同意纳妾，又怀不上的话，咱们苏家还怎么传宗接代？你说的很有道理，但想取消这个婚约，为父也没办法呀。陛下有旨，传唤苏国公。苏国公，陛下听闻驸马爷的事，命你速速进宫。不是说驸马爷没了吗？怎么没事儿？爹，机会来了。混账！朕即位这么多年，国库就从没充盈过，朕要你这个户部尚书有何用？现在外面那么多灾民，你让朕拿什么去赈灾？臣罪该万死。你是该死！薛胜德，你养了个好儿子啊，当众打死安宁公主的未婚驸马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人死不能复生，苏颜已经死了，我已经鼓动魏征谈时取消苏颜驸马之位，倒是让我儿当驸马，我们一家也是皇亲国戚。选苏国公薛有伟。参见陛下。臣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伟儿，你不是说他已经死了吗？苏颜，你怎么可能还活着？我都看到你没气儿了。我来找你索命了。这薛家害死了我前身，这个仇先记下来，今天要先退婚。陛下，既然苏颜无事，臣要弹劾苏颜。苏颜这般纨绔子弟，陛下不仅不加以约束，反而还将安宁公主赐婚于他，如此助长歪风邪气，实属不应该啊！我靠，魏征这个大直臣怎么会弹劾我？看来还是这个老东西搞的鬼，不知道有什么阴谋等着我。臣附议，苏颜的品行大家都看在眼里，实在无法担驸马之大职。还有这种好事，正合我意啊！陛下，臣觉得他们说的没错，臣自知声名狼藉，配不上安宁公主，而且臣被这么一打，感觉身体不适应，也不能耽误公主。臣苏颜，请陛下取消婚约。我都这么说了，这个婚还不是退定了？等我赚点钱，三妻四妾的古代幸福生活就不远了。公主，那个苏颜她活了，她没死，那就好。苏国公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不能断了后，但我还是不能嫁给他一个纨绔。我的驸马
不该是这样的人。公主，你听我说完，还有好消息呢。刚刚朝堂上，苏颜当众请求陛下取消婚约，说她配不上公主。我堂堂公主还没主动退婚，她竟然敢先退婚，难道是看不上我不成？小姐，你生什么气？退了婚不正好顺您的意吗？你说的对，只要他和我退婚了，我就能专心挣钱，争取早日帮母后填补内裤的窟窿了。陛下，若真让安宁公主与苏颜这个败家子成婚，皇家颜面何在啊？对，魏大人说的对，为了皇家颜面，这婚可不兴结啊。我说老苏，你儿子脑子真被打坏了。可能是吧。住口！朕已经下旨赐婚，君无戏言的道理，卫青应该懂吧？陛下，不可让皇家蒙羞啊！陛下，苏颜在民间为非作歹，无恶不作，已经闹到天怒人怨的地步。若安宁公主与之成婚，定会让皇家蒙羞。陛下，为了皇家考虑，这婚事就算了吧。苏颜从小没了母亲，缺乏管教，苏国公又没能约束好她，导致她沉迷赌博，整日惹是生非。如此缺乏管教的纨绔，怎么配得上公主？谁不知道，当年老苏为了救陛下和皇后，放弃了自己妻子，眼睁睁看着妻子被乱刀砍死。这该死的薛正德竟敢说苏颜从小没了母亲，这根本是在当众羞辱老苏。薛国公是吧？你可以说我苏颜不学无术，但你不应该说我爹娘。事实就是如此，本官只是把实情说出来。上朝前，父亲叮嘱我朝堂之上不可放肆，他也教了我被冒犯后该如何处理事情。本官洗耳恭听。老子今天就教你做人！庶子，你敢在大明宫打人！父亲，打人？我还杀人呢！陛下，您要给我做主啊！苏颜胆大包天，竟敢当着您的面将我打成这样，这是完全不将您放在眼里呀！陛下，苏颜殴打朝廷命官，按大田律法应当流放。请陛下为臣做主。苏颜大前宫打人，按大前律流放。陛下，这处罚是否过重？薛有伟与苏颜之事，是薛有伟下重手在先。按照大前律防，故意杀国公之子，应当斩立决。陛下，臣觉得大家都在朝堂做事，而且互相都有错，这件事就从长计议吧。臣不追究苏颜刚才殴打的罪责了。现在后悔了，晚了。陛下，臣认罪，也愿意接受这个惩罚，请陛下按照大前律法来处理。苏颜，鱼死网破对谁都没好处。谁说我要鱼死网破？臣虽犯了大错，但请陛下给我一个戴罪立功的机会。臣听闻帝都外聚集了很多灾民，朝廷也无法赈灾。臣有办法安置灾民，且不用国库掏一分钱。黄口小儿，不知天高地厚，灾民是朝堂诸公都头疼的难题，你能处理？臣愿领军令状，若无法妥善处理灾民，请陛下将臣给赐死。燕儿，不可胡说！这小子难不成有什么依仗？既如此，朕就给你这个机会，只要你能解决灾民的问题，不仅能戴罪立功，朕还会给你赏赐。
若你没完成，提头来见。谢陛下，陛下放心，不出1个月，整个长安城将不会再有任何一名灾民。只要解了皇帝的燃眉之急，到时候不是想要啥封赏都行。跟公主的婚约退订。那小子蹦跶不了几天了。原本他可以和尤伟二人私了，却狂妄到想戴罪立功。真以为灾民这么好处理？灾民一直都是最头疼的事情，而且此次帝都外灾民极多，据老夫了解，有4、5千之众。这么多灾民，不说每日的粮食消耗，就算安置都成问题。放心，陛下那边，老夫和太子都会去给尤伟说情，尤伟定会无罪释放。而且只要苏颜没完成任务，陛下定会震怒，到时候这苏颜必死无疑。有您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这下好了，我苏家5代单传，这下彻底要绝种了。我怎么跟列祖列宗和你娘亲交代啊？就这个东西叫冰饮，还要500文1碗，这些古人真是没吃过好东西。好了，别扇了，这点风没啥用，你还累得够呛。爹，你别晃了，灾民的事儿我真有办法。有办法？这可是历朝历代的大难题，你准备怎么做？其实很简单，以工代将。以工代将，什么意思？去，让府上的木匠按照我这图纸，将上面的东西打造出来。注意尺寸，一定要把控好。这是什么？养活灾民的东西。爹，我要做生意，就这么个东西都能卖500万，1000万就能卖500两纹银，简直可以说是暴利。我们国公府现在一穷二白，家产都被你拿去斗区去输光了，哪还有钱给你做生意？而且，就你这东西，能跟冰饮媲美？别把国公府都赔出去！爹，等东西做出来你就明白了。而且我要卖的，并不只是这一个东西。是时候给这些勋贵们带来点现代智慧的震撼。儿啊，做生意亏的钱可比赌博多得多，咱们现在可真的经不起折腾了。要不你还是回去做你的纨绔，爹保证以后再也不骂你了。你这副要上进的样子，爹害怕。爹，我不用苏家出钱，自己去想办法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好不容易想要做点正事，你就这般反对，这不是打击我浪子回头的信心吗？苏颜，苏颜，你真没事啊？李治，九皇子，安宁公主李昭宁的亲弟弟，我未来的小舅子。太好了，我还以为你死了。以前那群狐朋狗友，也就李治待原主真心，倒也是一个不受宠的皇子和一个败家子，也算是臭味相投。九皇子，李治，你来的正好，你有钱吗？这点哪够？去找你母后要个几百两，哥带你赚大钱。你胡闹！几百两拿不到，最近内度空虚，连父皇母后的吃穿用度都缩减了，我每个月也就能拿到50两。50两也行。妍儿，你不必再说，我不会同意你去做生意的，这是苏家祖训定下的规矩。公子，成功了，你要的东西做好了。这是何物？小爹，快试试，抓住那个把手摇动即可。这么几块破木片，竟然能摇出如此大的风！我做木工几10年，第一次做出如此精巧之物，多谢公子让我完成此物。凉快，
太凉快了，这比用冰块还舒坦。苏颜，这手摇风扇能不能给我一台？府内木匠全都开动，一天能做多少？公子，府内有6个木匠，如果一直做的话，应该能做20只数。那行，你们先下去，让他们把手里的活都丢了，先给我把这个手摇风扇多做点出来。切记，每个木匠制作的部位分开，叮嘱他们不得外传。你在这待会儿，等他们做好，我让人给你送台过来。够意思。妍儿，爹就知道你是可造之才，你要做生意就去做吧，只要不以苏家的名义就行。小蝶，走，我们去看铺子。所有店铺都是亏损状态，2个月亏了1万两，这些人干什么吃的？再赚不到钱补充国库，就真没办法了。公主别着急，肯定有办法的。也不知道陛下怎么想的，苏颜自己提出取消婚约都不行，还能有什么办法？本来国库就缺钱，我本想着赚钱帮母后，也正好凭功劳求父皇解除婚约。这下钱没赚到，还额外赔了不少，母后更难了。咱们还有时间。如果父皇执意让我嫁给苏颜那个纨绔，我就去死！以西市铺面价格，50两银子只能租1个月，而且最低都是1年起租。中心区域的店铺还需要关系才能弄到，实在不行，让李治想想办法。公子，有铺子了，这家店好像经营不下去了。好家伙，在这达官贵人才会逛的西市卖农具，真是商业鬼才。你不倒闭谁倒闭啊？又倒了一家，手里的银子都赔得差不多了。公主，我们只是运气不好，还有几家铺子，我们一定能成功的。剩下的铺子也差不多了，关门只是迟早的事。要是能遇到一个经商的高手就好了。请问店铺主人在吗？在下想盘下这间铺子。姑娘，我现在手中钱不够，能不能先用50两租3天？3天后若是无法补齐房租，你们可以把我赶出去。或者如果姑娘愿意，我可以让姑娘入股，每月分姑娘2成收益。你在消遣我们？没钱租什么铺子？不知公子打算做什么生意？就是自己捣鼓了一点小玩意儿。姑娘要入股吗？从明天开始，3天后若是拿不出1年租金，我会赶人。没问题，姑娘，不是我吹，过2天你绝对后悔没入股。公主，刚才那人一看就是无赖，您没必要去理他。现在亏损严重，这店铺能够租出去，至少能回些本。希望他是真想租店铺吧。东家，货全都铺好了，那就开业吧。你安排2个伙计在门口摇风扇，给大家示范。东家，这手摇风扇的确很新奇，不过您定价10两银子，会不会太高了？10匹上等绫罗也要10两银子，没见你说贵。那能一样吗？上等绫罗绸缎都是达官贵人才买的。我有说过卖给平民吗？平民的生活已经很难了，别去惦记他们兜里那些钱。真要赚钱，当然还是有钱人的钱好赚。世间竟还有此等奇物，我怎么从未见过？竟比冰块还要凉爽！凉快，太凉快了！掌柜的在哪儿？这东西怎么卖的？我要5价，不10价！老板，我们大老远过来，你告诉我卖完了？今日如果不给个说法，老子把你店给砸了！没错，我家老爷可是户部的，他老人家发话，今天必须买到手摇风扇。诸位别慌，我金桃商行秉承着顾客第一的原则，只是今日刚开业，没预料到会有这么多客人。
目前店片内的手摇风扇全都售空，不过大家放心，仓库里还有很多货。那快点去仓库拿呀！不用这么麻烦。为了感谢诸位对金桃商行的支持，只要诸位来我这里缴纳定金，并且帖上地址，我金桃商行就会直接从仓库调货，免费给大家送货上门。你不会骗我们定金吧？诸位说笑了，我金桃商行开门做生意，第一天就如此火爆。如果只是为了诸位这点定金，那不成傻子了吗？而且诸位可都是达官显贵，给我10个胆子也不敢骗你们吧？给我送2台，我要3台，我也要3台。没想到这个无赖才第1天开业，生意能这么好。他可不是无赖，这人在商业选品、为人处事方面有着极高的水平。如果我店铺那些掌柜能够有此人1半的能力，也不至于亏本成这样。真有这么厉害？事实不就摆在眼前，10两银子1台手摇风扇，这里至少有100多人，而且有些人还不止买1台。他一天能入账1000多两，甚至2000两。春桃，公主怎么了？被他说中了，我好像真后悔了。不行，虽然有些羞耻，但我还是得找他商量一下。请公子用茶。姑娘这时候来找我，所谓何事？我想入股金桃商行，不知公子可否给个机会？说说你的筹码。我手中有20多家商铺，若公子同意合作，商铺随便你使用。这女人手里竟然有这么多商铺，只要和她合作，我后续的生意就不用费尽心思去找铺面。不行，淡定，不能露破绽。商铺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吸引力，而且既然你想跟我合作，那总得让我知道你长什么样吧，这是最基本的礼仪。我也得看看你合不合我眼缘。登徒子，放肆！我同意摘下面纱。公子觉得我有眼缘吗？一枝红艳露凝香，云雨巫山枉断肠。一枝红艳露凝香，云雨巫山枉断肠。随口称赞便是此等佳句，绝对担得起才子之名。不知姑娘年方几何，家住何处？我觉得咱们不仅有眼缘，很可能有姻缘。放肆！我家小姐有婚约在身，你怎可如此冒犯？有婚约？抱歉，我不知道姑娘有婚约。无妨，婚约只是父辈定下，我没有认同。姑娘倒是性情中人，在下也觉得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全都是迂腐旧规。如果姑娘不愿意履行婚约，在下倒是可以帮忙。我相信以我的家世和能力，定能完胜你那未婚夫。只要锄头挥得好，哪有墙角挖不掉？哥们儿，可别怪我，毕竟人家女方都看不上你。我苏颜发誓，一定要拯救这个被封建压迫的女孩子。这件事谁都帮不了我，咱们还是谈合作的事情吧。合作，必须合作！所有店铺都给我用，赚钱之后我给你30%利润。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一个大家闺秀出来做生意，就是因为婚约的事情。我想赚钱，和父亲谈条件。巧了，你需要钱，我又最会赚钱，需要多少你说个数，我到时候当做聘礼去你家提亲。公子说笑了，既然公子说30%，那就30%了。不过多余的1成是我暂借公子，后面定会连本带利归还。太见外了。东家，有人找。走吧，去看看我们第一个合作伙伴。
在下刘迅见过苏老板，我看上苏老板的手摇风扇了，想与苏老板合作。我可以大批量购买手摇风扇，并且一台可以给到2两银子。刘老板这是在和我开玩笑。我在西市一台手摇风扇卖10两，你给我开个2两的价格，8两银子一台，少1文钱都免谈。苏老板，生意可不是这么谈的。你知道我要订多少台手摇风扇吗？你订多少都要8两银子。我要订的是1万台，你们手摇风扇的成本就几块木头，加上人工也就50文左右。你卖我8两银子一台，你错了。什么意思？成本只要30文。成本竟然只有30文，却卖10两银子。苏老板也知道这玩意儿成本如此之低，还卖我8两银子一台。我看不止成本低，工艺也不复杂，想要复制并不难。苏老板不会以为只有你们一家能够做出手摇风扇吧？没错，正是因为能够被复刻，我才要卖这么贵，不然等别人做出来，我还怎么卖钱？行，就8两银子，我要3万台，3天之内我要货。产量跟不上，只能卖1万台给你，而且时间至少要5天。苏老板怎么不先多弄点库存？这门生意只是开胃小菜，若刘老板想合作，可以持续关注我金桃商行后续的生意。我去筹备银子，5天后取货。为何他会突然就同意了？想知道？那你先告诉我你的名字，总不能一直姑娘称呼吧？你可以叫我昭昭，我亲近的人都这么叫。苏公子呢？老头不让我用苏家的名号，只能用个化名。在下苏雨，既然昭昭想知道，我肯定知无不言。手摇风扇只有夏季才能使用，最多1个月，价格就会暴跌。而这1个月内，刘勋回去可以想卖什么价就卖什么价。所以手摇风扇的生意只能做1个月。1个月够把帝都的达官富贵卖个遍了。至于后面仿品出现，就是下沉市场的事情。等价格越来越低，还能惠及穷人，挺好的。放心吧，我不是说了吗？不只是这一个生意，我赚钱的路子远比你想的更多。过2天你去我那里，我让你看个大宝贝。大宝贝。春桃，你说苏雨真有比手摇风扇还赚钱的办法吗？哼，那人就是个大话精，而且还是个喜欢欺负人的登徒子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这么针对他，但是苏雨愿意把这么赚钱的生意与我们合作，是我们占了他的便宜。所以不管你对他有什么不满，以后也不许对他无礼。奴婢知错了。起来吧，你就是见多了那些虚伪的才子，才会对苏雨有这么大的敌意。你让人把手摇风扇带上，我要去见母后。昭昭最近可不好受，臣妾给了他1万两银子，让他去做生意。他兴冲冲的去开了不少店铺，不过那些店铺全都亏损，现在恐怕已经快支持不住了。这丫头真以为生意这么好做？不过这也是好事儿，只要她做不起来，就不能让朕更改旨意。陛下这么不想她好，昭昭没赚到钱，就无法解决内库的困境。朕不是这个意思，朕只是觉得这丫头越来越不听话了，连朕的旨意都敢违抗。其实昭昭并不是不听话，她性格从小就要强，那苏颜的名声实在太差。罢了，既然她本钱都快亏完了，就别折腾了。谁说我本钱快亏完了？今日我找到一个商业奇才，相信要不了多久，就能帮母后解决掉内库的困境。这是何物？此物名叫手摇风扇，只需轻轻摇动，
就能吹出均匀有力的风。儿臣给父皇演示一下。只要速度越快，风就越大。这风竟如此凉快，世间竟有这等奇物！清爽宜人，果然是好东西。这日后也不必去浪费冰块了。昭昭，你这东西从哪儿来的？朕决定大力推广。这能卖多少钱？看着就是几块木头拼接在一起，顶了天能卖个几十文钱。父皇，您太小看手摇风扇了。这手摇风扇一台就是10两银子，成本却只要30文。多少？10两银子，这能卖得出去？怎么卖不出去？此物比扇子好用多了。父皇觉得那些达官显贵会在乎区10两银子？而且都卖空了，就连胡商都来进货。今日与那胡商谈判，一天就卖出3万台订单。售卖给胡商的价格几何？8两银子一台。一台8两，一天就赚了24万两。那胡商向来精明，怎么可能把一台成本几十文的东西以8两银子收购？还有那些勋贵，朕怎么不知道他们的钱这么好挣了？按你之前所说，手摇风扇只能卖1个月，1个月后仿品出来就不值钱了。要不朕下旨，不许其他人仿制。恐怕会很难，那些世家绝对不会放过这个赚钱的机会。这些狗屁世家，明面上一个个高风亮节，暗地里把控商业，还以大义逼迫皇家不去经商。朕早晚要与他们清算。父皇，这可只是京陶商行前期试水，后续还会有新的买卖。好了，这次你的确立了大功，为你母后分担了不少压力，有没有什么想要的赏赐啊？请父皇收回赐婚旨意。休想！其他什么赏赐都行，婚事就别想了。快起来，地上凉。咱们皇家欠苏家太多了，你身为皇家的孩子，应该要理解你父皇。你父皇已经决定，等过几天把苏颜召进宫，安排到国子监去读书。我相信他会改变的。我不嫁，就是不嫁。这时候如果有个冰镇西瓜就爽。公子，什么是冰镇西瓜？是一种又甜又多汁的水果。小蝶，让你去问的事情，你去问了吗？问了，南市有几个萧氏商，他们要价都在800文1公斤左右。这么贵？来人！老爷，不，老板。你让下人去各家宅邸，收他们茅厕和周围的泥土。啊，老板，这等污秽之物，去搜集即可。公子，搜集茅厕的泥土干什么？当然是做好东西。制冰最关键的就是硝石，既然硝石太贵，那我就自己提纯硝石。咱们的新项目该上线了。什么是新项目？一本万利的项目。奶茶。这就是你跟我说的宝贝，这是何物？好香啊！我研发的珍珠奶茶，尝尝好不好喝？这怎么这么好喝？谢谢公子。这茶水也太好喝了，比霜雪阁的冷眼都好喝100倍。他们的冷眼一份还要1两银子。淡淡的茶香加上浓郁奶香，简直绝配。还有那珍珠软糯可口，太好喝了。哈哈，那是自然，我这珍珠奶茶绝对超越市面上的所有冷饮。为何你这奶茶里面
甜味如此纯净。跟我来。这是何物？怎么比盐还白？这是白糖，你试试。白糖？这糖竟然能够如此纯净，你怎么做到的？只是提纯而已，并不是很难的事情，而且提纯的成本并不大，咱们完全可以批量制造。发财了！你这白糖要是大量制造，一定很缺人手吧？我帮你想办法。人手你不用担心，我都找好了，要多少有多少，绝对好用。白糖生意如果做起来，你是不是就可以退婚了？应该可以吧。等退婚后，应该可以告诉我你的身份了吧？到时候我就去你家提亲。这桌子是我设计的，可以供10几个人坐，而且上面的转盘可以旋转，夹菜时也不用起身去夹对面的。哇！小蝶，点蜡烛。请坐。我们这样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合作伙伴谈完生意，吃顿饭不是很正常吗？况且，我们清清白白，问心无愧。本公子，看谁敢说闲话。我家小姐食欲不太好，你的饭菜可别弄得太敷衍。别的我不敢说，就饭菜方面，连御膳房都没我家好吃。哼，你就吹牛吧。好香啊！这叫红烧鱼，是用鱼裹上粉，炸制之后再红烧的，尝尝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这叫麻婆豆腐，非常开胃。是不是很过瘾？好麻，好辣。酸甜可口，我喜欢这个。爱吃就多吃点，愣着干嘛？一起来吃啊！主子吃饭，下人岂有上桌的道理？公子素来不拘这些规矩，快尝尝吧，外面可吃不到的这个味道。这也太好吃了，绝对超过其他地方。这是我们金桃商行的一个产品，名为珍珠奶茶。父皇母后，你们快试试。珍珠奶茶用竹管喝，口感浓郁，清爽宜人，好喝，真的好喝。本宫从未喝过如此甘甜醇厚的冷饮。有这么好喝吗？陛下，这珍珠奶茶味道非常奇特，既有茶香又有奶香，那珍珠软软糯糯，如同汤圆一般。陛下要不要尝一尝？当真甘甜可口，比这双血汤的冷饮都好喝数倍。那是自然，这可是苏雨新研制的，绝对远胜双血堂。苏雨不仅做生意厉害，还会做很多新奇玩意儿，甚至连饭菜都做得比御膳房好吃。御膳房可是朕请来的各地名厨，他家的饭菜也能和御膳房比？父皇、母后，若是你们不信，等金桃商行的酒楼开起来了，咱们一同去试试。你们还要开酒楼？肯定啊，那些菜真的很好吃，酒楼开业绝对能爆火。
那朕倒是挺期待的。下去休息吧，这段时间你也辛苦了。原以为他只是小打小闹，没想到真有做起来的势头。那什么苏雨倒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。这要是真把内堂的事情解决了，朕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陛下，墨雨求见。快让他进来。宣墨雨觐见。参见陛下，参见娘娘。已查清苏雨身份。这怎么可能？陛下，怎么了？陛下，这是不是弄错了？苏雨就是苏颜。陛下，娘娘，卑职经过反复确认，手摇风扇的制作工坊就在苏国公封地，工人也都是那些佃农。这苏雨就是驸马苏颜。哈哈哈哈！有趣，昭昭这丫头怎么也想不到，她想要退婚的对象竟是她这般看好的商业天才。陛下，要不要告诉昭昭？先不说，苏颜不要国公府的助力，反而隐藏身份做生意，而且她之前内班不学无术，现在竟然有如此才能，此事蹊跷之处甚多。我怀疑苏颜身后还有人，先不要打草惊蛇为好。陛下觉得苏颜有可能遭人利用，有没有可能那苏颜本就有才能，只是之前沉迷赌博不思进取？如果此子真有如此大才，那就是朕之大幸。且看他如何处理灾民问题吧，希望他不要令朕失望。公子，您找我？老刘，手摇风扇产量跟上来了吗？跟上来了，那些佃农熟悉之后，每天制作3000台没什么问题。昨日产量又提高了一些，做了3300台。这么拼？公子制定的计价规制，让他们干劲十足，做得多就赚得多，没有谁会偷懒。毕竟这些都是见得着的真金白银，大家对公子都感激涕零。哈哈，让他们好好干，月底本公子给他们发奖金。走，小蝶，咱们的茶颜摆到长安总店，今日该开业了。客官，香甜可口的珍珠奶茶，要不要试试？只要2两银子就能买到1杯。混蛋！2两银子1杯，这是金子做的。咱们定价是不是太高了？一早上没有人进来过。很正常，你走在街上，别人无缘无故给你吃的，你会不会吃？那怎么办？只需用一个小计策即可。这样，你找一些人过来，再给他们打扮的有贵气一点，然后请他们在店里免费喝奶茶。免费喝？对，除了这些人，还请一些下人在那边外带的窗口排队，告诉他们，如果有人问起，就对咱们的奶茶一顿夸。还要把咱们广告语打出去，6月的第1杯奶茶送给最爱的人喝。第1杯奶茶送给最爱的人喝，苏颜的第1杯奶茶是我。最后你找人去烟花柳巷聊咱们的珍珠奶茶，并透露我们的开业活动。只要喝完咱们奶茶并作诗，诗句都会张贴在那面墙上，供所有客人鉴赏，并且投票。1个月期限内，若是谁做出的诗票数最多，就会获得1000两银子奖励。1000两？小财迷，等着瞧吧，1000两而已，1个时辰就能挣回来。这位兄台，大家在排队买什么？当然是这个奶茶。我看标价2两银子，怎么这么多人买？你懂什么？6月的第1杯奶茶赠与心上人喝，都是心上人了，自然要贵重，才能表示心意。还有这种说法？当然，这珍珠奶茶送的不是冷饮，而是心意。比起你直接去表明心意，这般含蓄送上，不更显得谦谦君子？有道理，着实风雅。
我也要买上一杯。诸位仁兄，可曾听过新开的那家茶颜百道？哼，一个冷饮店，一杯冷饮卖2两银，当真想钱想疯了。2两银子，我都能找欢欢小姐一夜风流了。怀仁兄不愧是大才子，这般见解倒是一针见血。这钱来之不易，当然要花在刀刃上。这般没良心的店铺，傻子才去喝。这茶颜百道可不只是卖冷饮，还准备了开业活动，可以在店内作诗，诗词会张贴在最显眼的地方，供所有客人鉴赏。1个月内，若是谁做出的诗词票数最多，就会获得1000两银子的奖励。多少？1000两？这店是疯了吗？1000两，我能天天换不同的姑娘，1年都还有剩呢。怀仁兄才高八斗，不去试试？没兴趣。诗词是无价的，区1000两就想让我作诗，简直有辱斯文。没错，这什么茶颜百道，狗都不缺。1000两银子，弃如敝履，简直我吾辈读书人的楷模。那个，在下突然想到还有要事没处理，今日就先行告辞。在下也有要事，告辞。既然大家都有事，今日就这样吧。公主，店里的材料快要售完了。什么？2两银子一杯的奶茶，竟然会如此畅销？这才半天不到，就要卖完了？奶茶，刚到手的珍珠奶茶，谁要？不必排队，3两银子就能拿走。我要，给我出4两，我出5两。公子，为何咱们要等这么久才来？你懂个屁，得避着点人。这位公子没错了。一起的，给我上杯奶茶。这就写上了。没想到刚分别，又见到了诸位，不知诸位家中之事可处理完成？杜才子为何来此？在下原本不想来的，听闻许多人都说此地文风鼎盛，特来见识一二。没错，吟诗作对，怎可少了我等？俺也一样。杜兄，快试试，这珍珠奶茶是真好喝。难道有双血糖的冷饮好喝？杜兄这话倒是没说错，珍珠奶茶完胜双血糖的冷饮，喝了此饮，我等才知晓何为冷饮。奶香浓郁，清爽可口，当真顶级冷饮。我等最开始也还疑惑，为何冷饮能够卖到如此价钱？喝完之后才明白，这味道绝对值得。这奶茶味道当真不错，简直是琼浆玉露，双雪老也配跟它相提并论。快快写诗，这就写。一天卖了4000杯，加上店内的收入，将近9000两银子。若是过几天传遍了整个帝都，收入绝对会再翻几倍。苏公子当真是商业奇才，加上手摇风扇，我们每个月至少有10万两银子的收入，已经能够帮助内户渡过难关了。那公主要不再和陛下提提退婚的事情？算了，还是等白糖生意吧。如果白糖生意再做起来，凭借分成，只要我坚持退婚，父皇应该会妥协。退婚后，公主真要将身份告诉苏公子吗？到时候再说。就是不知他听到我是公主后，还敢不敢上门提亲？将军，并不是我们这些老家伙不懂事，我们也知道大前成立才几年时间，江山还未稳固，朝廷也很困难。只不过现在大家连饭都吃不饱，饿得都去吃野菜啃树皮了。今年大旱，粮食收成肯定会受到影响。如果朝廷再不管，今年就活不下去了。我们一把老骨头，死了也就死了。可是那些后人，我再想想办法，看能不能给你们搞些银子。
将军，这些年都是您私人资助咱们这些老家伙深知您的难处，若是再要您的银子，我们宁愿去死。老赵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们都是我的兵，跟着我出生入死。若是连你们晚年都无法保证，我苏卫国还有何脸面当这个将军？将军，我们不是来要银子的，只想让将军去问问陛下，让朝廷给个说法。咱们出生入死给陛下打天下，那些世家坐享其成，他们倒是享受了，咱们连吃饭都成问题。没错，那些世家富得流油，国库每年都在空虚。陛下真觉得当今的局面合理吗？陛下也有难处，这些小事就无需去烦扰他们了。我还有几处宅邸卖出去，应该能让诸位顺利度过今年。爹，不用这么麻烦，我可以帮忙。这是珍珠奶茶，大家尝尝。今日我来，主要是解决诸位生活问题。你能解决个啥？爹，我前几天不是创立了一个商行吗？现在商行缺少人手，若是诸位愿意的话，我可以给诸位提供个赚钱的机会。混账！你真是混账之极！你身为将门之后，怎可去行商贾之事？苏将军的名声是我们用命拼来的，你真想让苏将军蒙羞吗？不是让你别声张吗？大家都别急，先听我说。父亲应该知道我之前那个手摇风扇大卖的事情了。大卖了？卖了多少？单是手摇风扇的话，每天赚个1万两银子，完全没问题。你说什么？1万两？这个是我们商行今天新推出的新品，目前的话，同样每天赚1万两。真的这么赚钱？这东西也太好喝了！我活这么大岁数，还是第一次喝到这么可口的冷饮。我的个亲娘嘞！这是什么琼浆玉液？好喝，太好喝了！言儿，这真的是你做的？爹这下真信了！我的个天老爷，祖宗显灵了，我儿子变天才了！这么多店民在制作，他们都不种地，就靠着做木工过活。这位老张，这里做工给钱吗？当然给钱，而且给的非常多，按件计钱。俺家3个人做工，每天能赚50几文钱。听村长说，这些都是苏公子给的做工机会。苏公子简直就是活菩萨呀！还算干了点人事，看到他们能过上好日子，老夫也放心了。就这破木头架子，真能赚那么多钱？刚开始的确赚钱，不过最多赚1个月，市场饱和后就没这么赚钱了。1个月也很不错了，几十万两银子，老夫这辈子都不敢想。所以爹不怪我违背祖宗之法，跑去做生意了。这不是生意，这是利国利民之事。我相信祖宗们知道也会理解的。不过你小子还是要低调一些，毕竟财不露白。商人之所以被看不起，是因为与民争利。公子行商贾之事，却能济世救民，让平民过上好日子，我等佩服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还望诸位莫怪。这次我也是想请诸位叔伯来帮我做工，不过不是手摇风扇，但我可以保证工作强度不会太高，赚的钱也不会比他们少。多谢小公子。受不起，你们都是长辈，快快起来。小公子，您不知道我们有多难，特别是今年大旱，眼看就要活不下去了，您就是我们的救命恩人。所以之前你说的以工代赈是这个意思？那些灾民你也准备让他们给你做工？没错，接下来我打算开个工厂，需要大量人手。工厂是什么？你知道这次灾民有多少吗？将近5000之数，你能吃得下？奶茶和手摇风扇都是前菜，更精彩的还在后面呢。咱们本赚够了以后，绝对能成为首富。到时候别说5000人，整个天下的百姓，我都能让他们过上好日子。你还有其他路子？首富？放手去做，
让大家看看你不是什么败家子儿。目前为止，这首《浪淘沙》的票数最多，有夺冠之势啊！我倒是觉得那首《风花雪月》如此潇洒的句子，简直把吾辈读书人的风流写得淋漓尽致。没想到小小奶茶店的开业活动，竟然能够出如此高质量的诗词。我看招牌上写着金桃商行，这店铺应该与前几日那手摇风扇是一个老板吧？手摇风扇都供不应求，现在又开个爆火的冷饮店，这商行不赚疯了？那首《浪淘沙》应该就是魏公子的作品吧？风花雪月有杜兄的风范，看来这第一就出在你我二人之间了。同为京都4大才子之列，这魏隐不愧是魏征之子，行事作风挺不错的。公主还在心疼银子啊？昭昭，你未来夫婿看你来了，有没有想我啊？公子说笑了，这是何物？此物名为香皂，可以用来沐浴，清洗身上的污渍，而且里面我加了茉莉花，洗完后身上会有花香。沐浴的东西，好香啊！我不知道昭昭喜欢什么香味，就随便用的茉莉花。用的时候先把身上打湿，然后将香皂涂抹上去，用清水冲洗即可。好，我回去就试试。公子今日前来就是赠送礼物？不是，主要是想我们家昭昭了，相思病发作，来找解药。公子别开玩笑了，以我对公子的了解，公子没事儿绝对不会来店里。好吧，某个小财迷不是心疼那1000两银子吗？我就勉为其难做一首诗。你要写诗？可是这次参加比赛的有杜怀仁和魏隐，这2个都是帝都很有名的才子，诗词方面都有很高的造诣，一般的诗词很难压得住他们。这么不相信我？登徒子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要不咱们打个赌，如果我拿了第1名，你就亲我一下。登徒子，亲一下有些过分，这个不行。但是你如果拿了第1名，我也送你一个礼物，你看如何？一言为定。这杜怀仁和魏隐诗词水平很高，想要完胜的话，必须得上点王炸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江畔何人初见月？江月何年初照人？这绝对是千古绝句。苏玉，你这首诗一出，所谓的4大才子，在你面前都宛若萤火之光与皓月争辉。这1000两真的被你拿回来了。江畔何人初见月？江月何年初照人？这诗堪称千古绝句，好诗，好诗啊！好一首《春江花月夜》，老夫钻研诗词数十载，能窥见此诗，此生无憾呐。此诗定是哪位大儒的手笔？又有好诗，帝都还有人能写出好诗？我听到说千古绝句的，去看看。真以为千古绝句是这么好写出来的？好诗，好诗！本公子倒要看看，究竟是什么样的诗，能被你们称作千古绝句？这是哪个大儒跑来参加店铺的开业活动？这合理吗？不行，此等好诗，我一定要给父亲看看。你可知错？孩儿何错之有？身为读书人，不好好研习书本，反而骄奢淫逸。你看看你手中之物，还说自己没错。2两银子，你知道2两银子能买多少米吗？父亲，茶颜百道，文风鼎盛，正举办开业活动，让读书人去作诗。若是票数最多的诗词，可以获得1000两银子奖励。这几天有名气的读书人全都去冷饮店观摩诗词，交流心得。1000两银子，这区冷饮店竟能给出如此多的奖励，当真闻所未闻。你写诗了吗？写了，不止孩儿写了，
那户部侍郎之子杜怀仁也写了。杜怀仁虽有些诗才，却不及你。这魁首应当属于你。他当然不及孩儿。孩儿那首《浪淘沙》原本就已经领先了，可那诗词墙上突然多了一首《春江花月夜》，父亲看了便知。老夫倒要看看，究竟是什么诗能这么厉害。春江潮水连海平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这诗是何人所作？冷饮殿所有诗词都是匿名，要等1个月后才能揭露作者。此诗恐怕会流传千古。没想到区冷饮殿竟然有这般诗词出现。待会儿去库房拿20两银子，不要每天都去。那冷饮只不过是口腹之欲，还卖得这么贵。爹可不希望你像那苏颜一样落个败家子的名声。好诗啊，不知是出自哪位大儒之手。真的好香啊，还浑身清爽，这香皂也太好用了，这也太好闻了，不仅洗得干净，洗完之后还能留香，真是好东西。春桃，将香皂切一半送去母后那边。是，公主。果然是个宝贝，竟然有如此奇效，而且此物清洗身子后不仅清爽无比，身上还会留下花香，真是让人心旷神怡。娘娘，我去准备药液。不用，这香皂洗完之后浑身轻松，用不着那些药液了。皇后刚沐浴完，身上佩戴香囊了？没有，刚才昭昭送来了个名为香皂的宝贝，用来沐浴后不仅浑身清爽，还会留下香味。竟还有此等神奇之物，莫非又是苏颜弄出来的？朕听闻那小子把那个什么奶茶店给弄出来了，一杯奶茶卖到2两银子，那些世家的公子小姐还心甘情愿排队购买，说是什么6月第1杯奶茶送给心上人。对于世家来说，2两银子能够含蓄地表达爱意，倒是不贵。可不止于此，那奶茶店开业好像弄了个什么开业活动，让读书人去作诗，第1名还有1000两银子奖励。那奶茶店现在生意火爆，一天有上万两的流水。1000两，每天上万两流水。陛下，商行越赚钱，对于咱们皇室好处就越大。如果真有陛下说的这么多，那等月末分红，国库危机即可解除。朕最想不通的就是一个败家仔突然就变成了商业天才。呀，倒希望灾民的事儿他真能帮朕解决。耽搁了几天，朕也想好了给他一个什么官职，该催他启程赈灾了。小孩子难免会意气用事，若是他未能妥善处理，陛下可不能真要了他的命。皇后放心，朕还指望这小子赚银子呢。既然国库的事情已经解决，为庆祝你生辰的千秋节也可以照常举办了。是好些年没办过了，如今外面风言风语不止，这时候办正好可以堵住那些人的嘴。还是让太子去办吗？哼，朕记得李治跟苏颜关系不错吧？事情还是交给太子，但也让李治参与进来。希望这次这个最不成器的儿子能给朕带来点惊喜。公爷，卑下也没办法呀。那茶颜百道新店开业，整出个什么奶茶全城畅销，生意比咱们双雪堂以前都要好几倍，把客人全给抢去了。那茶颜百道是哪家的产业？老夫倒要看看谁会这么不讲规矩，来抢我薛家的冷饮生意。茶颜百道是一个叫金桃商行的产业，卑下去问过几个世家，都说金桃商行与他们无关。金桃商行是手摇风扇那个金桃商行吧？原本以为手摇风扇是哪个世家整出来的新花样，现在看来这个商行好像不是世家。咱们薛家几乎垄断了帝都的冰块生意，
他没有背景，还敢做冷饮生意，真是不知死活。通知下去，冰块不再供应惊涛商行。等他们上门来求，这茶颜百道就是我们薛家的了。言儿，如此高品质的粟米用来酿酒也太浪费了。爹，你不懂，这酒酿出来，价值绝对远超粟米成本。你还想卖？你知道咱们大钱不能私自酿酒售卖吗？咱们自家酿着喝喝也就算了，售卖可不容易。放心吧，我既然准备酿酒，就考虑到了这些。爹，放心吧，我酿出来的酒好管好喝到让你舌头都吞下去。言儿，你还买了这么多葡萄干嘛？酿葡萄酒啊。你还会酿葡萄酒？那可是西域贡酒，哪怕陛下都视若珍宝，留着自己享用。平日里只有立了大功的臣子才会赏赐一小瓶。试试不就知道了？万一成功了呢？公子，不好了，咱们的冰块断供了！断供了？一定是薛顺德那个狗东西干的。无妨，冰块而已，就想卡我脖子。薛家正府，这次我就釜底抽薪，断了他的冰块产业。这薛家也太可恨了！这些世家自诩读书人，背地里却干如此肮脏之事。公主，要不咱们直接去找那薛国公，说不定他能看在公主的份上，继续给咱们提供冰块。若是真如此简单，之前那些生意也不至于亏本。这些商人为了利益，他们可以不择手段，甚至连最基本的道德都可以不顾。现在只有两条路：关门，或者是给他们让利。昭昭，快试试我最新研发的橙汁，这是店内准备上的新产品。好喝，非常浓郁的橙子味，比橙子更甜，而且还有许多果肉。昭昭觉得好喝就行。苏雨，咱们的冷饮店恐怕开不下去了。我们冰块的供应链断了，薛家不肯再给我们供应。如果与薛家合作，他们肯定会狮子大开口。我们不跟薛家合作，他们不配，也不会关店。不仅不关店，还要把双雪堂给弄死。跟我来，给你看个宝贝。好臭啊！这是茅房吗？苏雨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家小姐千金之躯，你带她来如此污秽之地，是有些臭味，不过这里可不脏。来人，把我准备的桶拿过来。这些是什么？是我用特殊方法提炼的硝石，你且看着，马上见证奇迹。这是冰，这么热的天，却能凭空结出冰块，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凭空造冰，你这是仙术吧？这不叫仙术，这叫物理。给你们讲原理也听不懂，你们只要知道我能够制冰即可。公子当真是个奇人，不知这冰块一天能弄出多少呢？我早就提前准备好了足够的硝石，满足奶茶店平日里的需求，还是没问题的。店里生意怎么样？老爷，大半天时间，一单生意都没有。没用的东西，给你们开这么高的工钱，竟然连这点生意都做不好。老爷，那茶颜百道实在太火了，甚至有许多隔壁城池的人都跑来帝都购买。那条街每天排队都堵得水泄不通。不是已经给他们断掉冰块供应了吗？怎么还有冰块？查！给我去查！敢跟我薛家作对，我要他碎尸万段！
这茶颜百道的新品杨枝甘露真不错，难怪这么多人抢。你要的那些工厂已经建得差不多了，什么时候安排灾民们进场？不急，如今钱有了，我得先去瞧瞧灾民的情况，再统一培训一下，才能正式开始生产。苏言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制曰：近者江南水患，流民四起，朕闻之恻然，寝食难安。幸苏国公之子苏言赤胆忠心，主动请应赈灾，朕念其情真意切，特授赈灾巡查大使之职。苏卿所至，如朕亲临。敢有阳奉阴为推武制度者，以欺君罔上论，赤道奉行，星火勿论，钦此。巡查大使，这可是和钦差大臣同等的权力，在赈灾方面如同陛下亲临，无人敢违背其意愿，哪怕是国公都要听从差遣。陛下竟给言儿这么大的权力。臣苏言接旨。恭喜驸马爷。高公公可别乱说，都还没成亲，怎么可以叫驸马？高公公辛苦了。1000两，驸马爷，这东西咱家可不敢收啊。这些都是心意，怎么能用价值衡量？高公公不收，就是看不起我。那就多谢驸马爷了。圣旨已经送到，咱家要回去复命了。既然任命已经下来，你就尽快处理吧。那些灾民也是可怜，早日让他们吃上饱饭，也算行善积德了。我收拾一下就去。公子真英俊，小丫头可别犯花痴，等你长大了再说。小蝶已经不小了。陈楚冲，你不是在皇宫当值吗？怎么来了？大哥，听说你要去赈灾，我也想和大哥一同去见见世面。大哥，俺也想去。这是赈灾，你们当是去旅游啊？一个个都抢着去。陛下，奴婢万死。奴婢送圣旨的时候，驸马给了奴婢打赏，奴婢百般推脱，他却坚持要给。我当是什么事儿？这点小事儿你怕成这样？他既然愿意给，你收着不就好了？这小子有钱。若是寻常打赏还好说，但驸马给的实在太多，奴婢惶恐。你好歹也是内侍监总管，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哼！有多少银子能让你惶恐成这样？大胆！你一个宦官竟敢收贿赂！奴婢万死！起来吧。下次若是有旨意，还是你亲自去。奴婢遵命，多谢陛下。大哥，咱们这就算上任了。这赈灾巡查使听着可真威风。殿下，大哥，前方就是万年县地界，城外的灾民多聚集于此。威风，等见了人间疾苦，就只剩下沉重了。那万年县，只怕已成了人间炼狱。急什么？饿不死他们。行行好，给孩子一口吃的吧，求求各位大老爷了。大嫂，起来吧，给孩子吃点东西。谢谢公子，谢谢公子的大恩大德，你是活菩萨呀！大嫂，那边不是有朝廷的粥棚吗？为什么不去领粥？
公子，您是外地来的吧？那粥喝不得。为什么喝不得？那不是朝廷的赈灾粮吗？官爷，那些粥根本不是给我们喝的，他们每天都煮，到我们去要，他们非但不给，还会打断我们手脚，丢到路边等死。而且那些大人还把我们当牲口卖。天子脚下，他们怎么敢的？陈祝冲，你先带人便衣进城，一定要查清情况，找到被贩卖的灾民。这万年县县令罪该万死。城外都快到义子相斥的惨状了，城内却一派欣欣向荣。这万年县的县令到底在做什么？难道灾民的命就不是命吗？这些人早就没有人性了。哎呀，下官万年县令朱全率本县士绅恭迎巡查使苏大人。苏大人大驾光临，真是令我等蓬荜生辉呀！大哥，这帮叔叔。朱县令客气了，本官奉皇命而来，不必多礼。苏大人一路车马劳顿，下官已在县衙备下薄酒，为您接风洗尘。哦，灾民围城，朱县令还有心思设宴？大人明鉴，正因灾民之事棘手，才更需仰仗大人您的雷霆手段啊！这顿饭是为我万年县百姓，求大人您赏光。鸿门宴嘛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这群老鼠的粮仓里到底藏了多少东西。苏大人，下官再敬您一杯。您能来万年县，是我等的福气。朱县令言重了，看这宴席，想必万年县在朱县令的治理下很是富庶啊。哈哈哈，大人说笑了，都是托皇上的鸿福。苏大人，小人听闻您在京城开设的金桃商行日进斗金，真是商业奇才呀！哼，小打小闹，上不得台面。大人您有所不知啊，我等也是想为朝廷分忧，只是这些灾民实在是刁钻懒惰，冥顽不化。是啊是啊，我们给他们粥喝，他们还嫌稀，简直是喂不熟的白眼狼。你们还有脸说？先坐下。朱县令，别介意，我这兄弟年纪小，不懂事。不敢。不过，本官对我这兄弟的话倒是很感兴趣。朱县令，你们给灾民喝的粥到底是什么样的？本官还真想见识见识。就是寻常的米粥，是吗？那明日一早，本官的早膳就不用特殊准备了。本官要和灾民们吃一模一样的粥。苏大人真会说笑，您乃金枝玉叶，怎能与那些贱民同食？下官敬您一杯。朱县令，本官在京城什么美味佳肴没吃过，就想尝尝你们这儿的特色。大人，奴家伺候您。朱县令，我还挺佩服你的，连商贾之道的复用都用到赈灾上了。一锅清粥重复利用，不给人喝，账本上却每天都在记着消耗。朝廷赈灾的钱粮顺理成章就进入了你们的口袋。朱大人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苏大人，这其中一定是有什么误会，下官怎会做这种事？带进来。我在民间寻访，听到了一些关于人口买卖的事情。根据打探，最终找到一处仓库，这些就是被拐卖品。
大人，此事下官不知情啊！你身为万年县县令，地方上出了这么大的人口买卖，你竟然说不知情？那你们呢？也不知情？大人，我等只是乡野村夫，怎会知晓贩卖人口的事情？不知大人此话何意？难道是觉得这些事情是我等做的？我等平日里奉公守法，朝廷有难，甚至掏空积蓄协助。大人这般污蔑我等，是不是有些过分了？没错，苏大人这般侮辱我等，就算告御状，我等也要讨个说法。告御状不用这么麻烦，带队去这些士绅府上搜，把他们往来的书信和账本给我搜出来，关闭大门，任何人都不得出入，所有人双手抱头蹲下，谁敢违抗，杀无赦。大人，卑职进去时，撞见这几个人正在欺凌这女子，手段极其残忍。爹，救我！这些人进来就对孩儿拳打脚踢。苏大人，你当真要把事情做得这般绝？怎么是你？你女儿呢？大人，求你把我跟女儿葬在一起。众护卫听令，听大人吩咐，杀！全杀了！苏大人，你不能这么冲动。虽然你是钦差，随意杀人也无法与陛下交代。大人，他们不过是一介贱民而已，你真想因为他们触犯律法？爹，救我！我不想死啊！大人饶命！格杀勿论。儿啊，我的儿！苏颜，你敢草菅人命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我要去告御状！我草菅人命，朱权贪墨赈灾粮，贩卖灾民，草菅人命。这本账上，你的名字可是排在第1位。苏颜，我乃朝廷命官，在罪名没下达时，你若敢杀我，按大前律法，你也要死。我知道你们身后有人，也知道就算把你们抓起来，那些人也可以救你们出去。大人，杀平民和杀朝廷命官可不一样。你真要为了这些贱民把自己搭进去？大哥，没必要。你也觉得他们只是贱民？我也很愤怒，甚至想给这些禽兽杀之而后快。但咱们还是按照规矩办事吧。贪污赈灾款，加上贩卖人口，已经是死罪，他们早晚都会死，用不着把你自己搭进去。规矩？李治，你太天真了。如果你再拦我，兄弟都没得做。既然是兄弟，那就一起。本王虽不受宠，好歹也是个皇子。饶命！饶命啊！为了那些贱民，不值得呀！既然是兄弟，怎么能少得了我？不要！饶命！我知道错了，我认罪。认罪？下去跟阎王认吧！陈楚冲，立刻带人查封县衙府库，所有账册、文书一律收缴，控制所有衙役，胆敢反抗者，按朱权同党论处。我这就去。你带人去周棚，把所有赈灾粮都给我搬出来。今天晚上，我要让所有灾民都吃上一顿饱饭。京城该热闹起来了。高士林，皇后千秋节的事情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回陛下，太子每日都在户部与众大臣筹备，事无巨细，亲力亲为。听说流程全都敲定，目前已经在招募人手，筹备各种节目了。太子是有孝心的。李治那边怎么样了？九皇子随驸马去了万年县，
这逆子，自己母后生辰如此不上心，整日跟着苏颜那小子鬼混。罢了罢了，距离千秋节还有段时间，朕对他的要求也不高，只要他负责的几个地方没有出太大纰漏即可。怎么又有弹劾苏颜的？这臭小子当真想找死吗？竟敢诬诏杀官，而且到了万年县第一晚就杀了数人，他这是想干什么？想造反吗？是什么？诬诏杀官？倒是还聪明，知道拉皇子下水。李治这小子总算成长了。下旨，把那几个小子给朕叫回来，朕要亲审此事。有为，你放心，我有办法救你出去了。那素颜不知死活，杀了万年县令，诬诏杀官，可是大罪。诬诏杀官，的确是那蠢货会做出来的事情。这次就算他处理好灾民，也无法洗脱罪名。朝堂诸公可不敢开这个先例。我已经联系了赵国公，他会带着诸公一同弹劾苏颜。这次那苏颜必然会遭殃，到时候他想活下去，就必须和我们和解，不然数罪并罚，不仅他要死，苏魏国都会受到牵连。就等那蠢货回京了。多吃点儿，爹已经打点好了，之后每天都会给你送来饭菜。公主，奴婢听外面都在传，那个苏颜在万年县怒斩县令，如今已经闹得满城皆知。斩县令，此人也太能惹事了。他要是有苏雨一半的才能，公主都不必这么忧心。届时我找父皇帮他求求情吧，也算仁至义尽。你这回出去有见到苏雨吗？这几天都没见到他，应该是有什么事情耽搁了。难道是在准备新的生意？江月何年出赵人？狂徒，狂徒啊！陛下，苏颜诬诏杀官，乃是公然谋反，他目无王法，滥杀朝廷命官，此例一开，国将不国啊！臣附议，苏颜狼子野心，罪当万死。臣恳请陛下立刻发兵将其就地正法，并追究其父苏魏国教子无方之罪，满门抄斩。请陛下诛杀苏颜，严惩苏氏，以正国法。苏颜当街行凶，屠戮朝廷命官，罪证确凿，此乃动摇国本之大罪，还请陛下严惩。奏章留下，此事等苏颜回来再议。退朝吧。陛下，朕自有决断。陛下为何还不下旨处置苏颜？苏颜诬诏杀官是事实，这个罪责他逃不掉。我怕的就是夜长梦多。那苏颜诡计多端，苏魏国在军中又根深蒂固，必须趁热打铁，将他押解回京，明正典刑。二位大人，宫里还是没动静，陛下把所有奏章都留中了。什么？陛下这明显就是偏袒苏颜，该如何是好？快看，苏公子回京了。苏颜，我的天，这是什么阵仗？那不是镇国公府的那个败家仔吗？他不是在万年县乱杀无辜吗？怎么胡说？苏大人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是活菩萨。若不是苏晴天，我们娘俩早就饿死在路边了。苏晴天，苏晴天，好一个苏颜，好一个以退为进。他竟敢裹挟民意对抗朝廷！苏颜，你这杀官的狂徒，竟还敢如此招摇的回京！我乃陛下亲封的赈灾巡查使，如今大功告成，回京复命。你们拦住我的去路，是想阻挠圣命吗？陛下有旨，宣赈灾巡查使苏颜即刻入宫觐见。两位大人，请吧。苏颜，
朕让你去当赈灾巡查使，处理灾情一事，你却去多管闲事，做出职责之外的事情，甚至还无照杀官。你可知自己犯了多大的罪？陛下，臣冤枉啊！臣刚立了大功，陛下就对功臣兴师问罪，这也太让人心寒了。哦，朕又如何冤枉你了？臣此次去万年县，可谓是殚精竭虑，一到万年县就凭借聪明才智破获大案。这2日又为了聚集灾民，臣每日只睡1-2个时辰。陛下看臣的黑眼圈多严重，殚精竭虑都用上了，你能要点脸吗？少说这么有的没的，捡重点。回陛下，那万年县令与当地士绅联手买卖人口，臣历经千辛万苦，将他们一锅端掉，这不是大功是什么？苏大人未免有些避重就轻了。陛下，就算那万年县令参与买卖人口之事，也不应该他巡查使去查，而是应该交给刑部去查此事。朱大人不仅越俎代庖，还在没有旨意的情况下杀朝廷命官，已经触犯了律法。没错，此子在万年县罔顾国法，擅杀朝廷命官，屠戮乡绅子弟，此等暴行与国贼无异。他这是藐视朝廷，藐视陛下。请陛下严惩苏颜，以正国法。你们一个个在庙堂上高谈阔论，嘴上挂着仁义道德，自称清流为国为民。可是万年县令借赈灾一事买卖人口，尔等竟然全都不知情。陛下，臣要弹劾整个户部官员怠政无为，履职不力。朝廷花了那么多银两赈灾，可依旧有如此多的灾民。那是因为那些粥棚施的粥都是每日重复加水重复煮，灾民一口都没喝到。你们户部是怎么办的事儿？你这逆贼，死到临头还敢胡乱攀咬！逆贼？我倒想请教薛大人，何为官？何为贼？识君之路，忠君之事，是为官；尔等滥杀无辜，便是贼。那识君之路，却贪墨赈灾之粮，致使灾民一子而食，算不算贼？将无辜灾民贩卖为奴为娼，算不算贼？眼见母女惨死，却只想着官官相护，欺上瞒下，又算不算贼？你胡说八道！胡说八道！这是我从万年县搜出的信件，上面清清楚楚记录了朱权等人如何勾结人犯、贩卖灾民的罪证。这样的信件还有很多。诸位大人，谁想上来看看？看看你们口中的朝廷命官都干了些什么好事？我苏颜杀的是残害百姓的畜生，是动摇国本的硕鼠。敢问文大人，我杀错了吗？两位大人口口声声说我是国贼，我倒想问问，那万年县令如此肆无忌惮，户部却丝毫不知，究竟是你们渎职，还是故意隐瞒不报？真正的国贼，根本就是薛慎德和文远。苏颜，你休得血口喷人，这些不过是你的一面之词而已。一面之词？这是万年县县令朱权的罪证，一派胡言，定是你伪造的。万年县3年，朝廷下拨赈灾粮13000担，入库者不足3000，其余1万担，或被贪墨，或被换成发霉陈粮，致使灾民食不果腹，活活饿死者不计其数。这还不是最害人的，这是万年县3700名灾民联名画押的血书，他们状告朱权，状告万年县士绅官商勾结，贩卖人口，将活生生的灾民
当作牲畜卖往各地为奴为娼。诸位大人，现在还觉得我苏颜杀错了吗？好，好，好，杀得好，不愧是我苏家的种。好，好，好，一个小小县令，竟然敢这般目无王法！陛下，臣掌管户部，琐事众多，不可能每一件事情都能管得过来呀。这事儿是文远负责的。陛下，臣一时疏忽。一时疏忽。陛下，这些是万年县令与户部侍郎文远的书信往来，其中明确记载了两人勾结事宜。我今天站在这里，要揭露的不仅仅是万年县的黑幕，更是要挖出隐藏在我大前朝机体之上一个早已腐烂流脓的毒疮。好得很，狗官，你这个狗官！陛下饶命！来人，革去户部侍郎文远的官职，拖下去凌迟处死，其父母兄弟统统贬为庶民，世世代代永世不得为官。陛下，那万年县令在被臣拆穿买卖人口时，表现得有恃无恐。臣猜测他背后之人应该不止文远，臣请陛下彻查此事。陛下，臣觉得当务之急是赈灾要紧，其他的事情等日后再查。上官大人这么着急阻止，不会那背后之人就是你吧？哼，本官以民生为重，苏大人何必诬陷？好了，此事等房相回来之后再进行庭议。那就先把文远关进大理寺严加看守。诸公觉得薛尚书此次应该判个什么罪？薛大人身为户部尚书，虽然每日管理的事情可驳杂，有些疏忽在所难免，但是此事事关重大，他御下不严，应该定个失职之罪。上官大人认为只是个失职？从目前得知的信息来看，此事薛大人并不知情，一切都是那文远欺上瞒下。臣等附议。行吧，既然诸公都以为薛尚书是失职，那就罚薛大人1年俸禄，并且在1个月内查出赈灾银两去向，还有此事牵扯的人，全都抓捕归案。臣遵旨。多谢陛下开恩。苏颜短短几天时间就破获如此大的案子，当真让朕刮目相看。诸公觉得该怎么赏赐？陛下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那万年县令虽然罪大恶极，但他是朝廷命官，律法有令，朝廷官员应该由刑部审查。陛下定罪之后，再按照判决处置。苏颜无照杀官，已是僭越。上官大人说的没错，公是公，过是过，此事万万不可开先例。朝堂之上难免会有口舌之争，若谁怀恨在心，先斩后奏，那朝堂诸公的安全如何保证？臣等附议。你们非要咬着他一个错误不放。陛下，咱们打仗都有将在外，君命有所不受的说法，事急从权。苏颜斩县令虽然违背律法，但那个县令的确该死，他并没有杀错人。我说上官无极，苏颜好歹是驸马，而且还要叫你一声舅舅，你就这么当舅舅的？哼，本官只是实事求是，朝堂之上无父子。陛下，臣有一言，苏颜此次前往万年县，事急从权，皆此惊天贪腐大案，于社稷有功，于万民有恩。魏大人，你当初可是弹劾过苏颜的，现在怎么能为他说话？上官大人说笑了，本官弹劾的是苏大人与安宁公主的婚事，与安宁公主成婚会有损皇室声誉。苏颜，老夫虽不斥你过往行径，但今日之事，你当得起一声称赞。那魏公觉得这件事如何处置才算妥当？
臣觉得功过相抵方为上策。苏颜在万年县无照杀官，此乃大过，但是此乃非常之时，行非常之事。若非苏颜雷霆手段，那些罪证早已被销毁，万千灾民的冤屈将永沉水底。陛下，就算万年县之事可以功过相抵，但苏颜当初在殿前立下的军令状，他曾言不花国库一丝一毫，安置城外数千灾民。陛下仁德，给了他1月之期，如今期限已尽，我却未曾听闻苏颜有何动作，更未见灾民得到妥善安置。苏颜以空言欺瞒圣听，视军令状如儿戏，此乃欺君之罪，铁证如山，罪无可赦。臣附议，欺君罔上，当诛。苏颜进口刺皇，藐视天威，请陛下降罪。苏颜，欺君之罪当前，你还笑得出来？我笑尔等坐井观天，不知天地之大。陛下，其实要安抚灾民很简单，臣有不下于10种方式。臣用的法子叫以工代政，将所有灾民皆编入名册，按劳取酬。臣前段时间开了一家商行，正是缺人手的时候，就让那些灾民去臣的工厂做工。你让灾民去做工？陛下，那些灾民已经很难了，苏大人竟然还强迫他们去做工，这完全是在剥削百姓，为祸苍生。陛下，臣不仅给那些灾民提供食宿，每个月还会发工钱。授人以鱼，不如授人以渔。臣给了他们生计，让他们也有了盼头，又让朝廷没有国库的压力，这一举多得的事情，不知诸公为何有这么大的反应，还给我扣上为祸苍生的念头？难道是因为我以工代赈，让诸位无法从赈灾中捞好处了？的确，这以工代赈实属妙计也。发工钱，灾民有数千之众，你确定能发得起工钱？上官大人，就这么笃定我没钱？装神弄鬼！国公府的家底大家心知肚明，你若有钱，还会等到现在？没错，国公府确实没钱。但诸位大人，最近可曾听闻京城出了一家商号，叫京陶商行？在下不才，正是京陶商行的老板。你说什么？京陶商行是你的？老苏，京陶商行竟然是你家开的，你怎么不早说？以咱们的关系，至少也要打个5折吧。10两银子一台手摇风扇，我家那小子非要买，还有那奶茶2两银子一杯，我的这点俸禄全都花给你们家了。你们都知道，我这人喜欢低调。我爹可是念着诸位叔叔伯伯的，他在府内为诸位准备了会员卡，持会员卡之人就代表着是我京陶商行最尊贵的客人，不仅不会排队，还会有专人服务，而且价格也仅需2折。好小子，我果然没看错你，够意思。老苏，这会员卡高低得给我整一个。对，我们也要。所以上官大人觉得，以我京陶商行的财力，养几千人难吗？哈哈哈，好一个以工代赈，好一个京陶商行。苏燕揭发国贼有功，安置灾民有力社稷更有大功。传朕旨意，封苏延为开国县男。旨意就算了，苏国公府旁边的3000亩地给你，让你安置灾民。陛下，臣觉得不妥。陛下似乎忘了，苏大人此次赈灾是弥补他掌果薛大人的过错。真要说起来，他还有一顾。陛下，魏公说的没错，苏颜大闹朝堂的事情还没定罪，如今赏赐恐怕不妥。陛下，功过相抵自然是应该的，但苏颜的功劳可抵不了他犯下的错。大闹朝堂若不处置，恐让皇权失威呀。所以尔等准备让朕如何治苏颜的罪？臣依旧坚持之前的弹劾，
苏颜声名狼藉，不是安宁公主的良配。苏大人有功不假，陛下赏赐他爵位也没问题，但驸马之位关乎皇家颜面，臣请陛下三思。魏公所说不无道理，况且苏颜现在又从事商贾之事，自古以来士农工商，商人排在最末，怎可与公主成婚？请陛下三思。请陛下三思。真是瞌睡来了送枕头，今天这个婚一定要退。你们这是在逼朕做一个背信弃义的昏君！陛下，臣觉得诸公说的没错，臣虽是国公之子，可名声非常不好，再加上从事商贾之事，娶长公主难免会让皇家沾染上流言蜚语。这小子真想退婚，这怎么可能？那可是安宁公主，大前最受宠的嫡长公主。这个混账瞎捣什么乱？罢了，有你后悔的一天，朕不管了。苏将军，你怎么看？孩子长大了，有自己的想法。臣觉得，既然小辈不愿意，这件事就算了吧。苏颜，朕再问你一次，退婚你真不会后悔？臣不后悔。既如此，那苏颜与安宁的婚约作废，开国县男的爵位奖励照旧。至于李治和陈楚冲二人协助苏颜办案，功过相抵，此事就此作罢。谁若再有异议，就别怪朕翻脸。退朝。终于成功退婚了，而且还捞到个爵位，还有一块属于自己的封地，真是双喜临门啊！大哥，你真的不当驸马了？以前与大哥亲近，是因为大哥与姐姐的婚事，我一直把大哥当一家人。如今婚事已经取消，你成天想什么呢？咱们可是兄弟，一生兄弟，一世兄弟，别让其他事情影响咱们兄弟情谊。大哥说的没错，咱们一生兄弟，一世兄弟。大哥无论人品还是胆魄，都让俺钦佩不已。这辈子，俺跟定大哥了。李治听到没有？大家都兄弟，别总说那些见外的话。李治有我店的股份，既然咱们是兄弟，大哥马上要开新店，到时候新店的收益也分1成股给你。多谢大哥，日后大哥有任何差遣，小弟必定赴汤蹈火。大哥，我这次来还有件事找你帮忙。母后生辰准备举办千秋节，到时候会宴请群臣。父皇让我准备几个节目，并负责大臣家眷的宴席酒水，可我不擅长这些。你想做到合格，还是做到让人眼前一亮？我当然希望获得父皇母后的夸奖。你把名单给我，我好提前准备食谱和食材。宴席方面你不用担心，至于节目的话，我尝试着看看能不能弄几个大场面。这次一定让你成为陛下最靓的仔。公主，不好了，奴婢听说那苏颜回来了。怎么样？她应该没什么事吧？苏国公立下那么多大功，哪怕苏颜犯浑，父皇也应该会给苏国公一些面子。不是的，公主，出大事了！难道是上官家不愿意放过她？我去找父皇求求情。不是，公主，你知道吗？那苏颜就是苏雨。你说什么？苏颜就是苏雨？这怎么可能？苏颜不是从小不学无术，只知道赌博打架的败家子吗？怎么会变成伤财与失财并存的苏雨？是真的。那苏颜查出万年县令贪污赈灾款，还勾结当地士绅买卖人口，才无照杀官。那些文臣追问灾民安置，他才公开自己金桃商行东家的身份。所以，苏颜就是苏雨。我和自己的未婚夫在一起待了这么久，不知道他的身份。难怪父皇愿意让我与他接触，原来他就是我的未婚夫。所以，我将来要嫁的是他。郑国公弹劾苏颜，说他配不上公主，逼着陛下退婚。最开始，陛下并未答应，不过后面苏颜也同意退婚，
说自己配不上公主，最后陛下没办法，只得答应退婚。他要退婚，这怎么可以？不行，我去找父皇。昭宁公主，父皇既然知晓苏颜就是金桃商行东家，为何还会同意退婚？现在怎么办？朕记得你不是一直是想退婚的吗？怎么现在朕同意了，你又不乐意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你不是宁死不嫁那个纨绔苏颜吗？昭昭，你老实说，你们的关系发展到什么地步了？哪有什么发展，不过是一些正常的交流。只是他口中嚷嚷要上门提亲，那你怎么不告诉他，你就是安宁公主？不是父皇说的，不能透露皇室从商之事。昭昭，朕已经给了你们机会，可你们都要退婚。现在朕成全你们了，接下来的事儿就看你们自己的了。这样吧，他若是没问题，你也不要提。等千秋节后，朕亲自给你们两人做主，大不了朕给他和苏家一些别的赏赐。谢父皇。这丫头也不想想，苏颜这么优秀的驸马，朕怎么可能放过？朕还得靠她赚钱呢，想逃婚门儿都没有。今日终于能见到《春江花月夜》的作者了，此等神人，不知是何方高山。就是没想到这茶颜百道老板竟是苏颜那等纨绔，真是玷污了此等风雅场所。就是，好好一个国公世子，却做这等商人勾当。听说他还奴役灾民，这茶颜百道，日后我都不想来了。这就是那苏颜开的店铺。张继久，竟然是国子监的张继久，就连吴思氏也来了。我的天啊，旁边的是郑国公吧？如此多的大人物，今日这茶颜百道也算是蓬荜生辉了。见过张继久、吴思业。见过师父。免礼。我等今日不请自来，是为了一睹《春江花月夜》作者的真容。唉，也不知是哪位大儒，今日之后，大前恐怕要出一个大诗人。苏颜那个纨绔来了，要接榜了。魏公，张继久，诸位到来，真是让小店蓬荜生辉啊！诸位今日消费，我直接免了。多亏魏公仗义之言，我才能退掉婚约。这份恩情我苏颜记下了，这是我金桃商行的会员卡，还请魏大人收下。无功不受禄，谈何之事是老夫的职责。安平县男没必要感谢。我说苏颜，你能不能别磨蹭？我等此次前来就是为了接榜，你不赶快去做自己的事情，再浪费什么时间？赶紧接榜吧，或者你直接告诉我们《春江花月夜》作者是谁，我等立刻就走。你们原来是为了这首诗来的，成。既然大家都如此好奇，那在下就先去准备接榜事宜。昭昭，几天没见，有没有想我？没想到苏老板竟然是国公之子，叫苏老板就有些见外了吧？你不能因为我的身份否定了我这个人吧？你呀，总是没个正形。现在大家知道茶颜百道是你这个纨绔子弟开的，那些读书人以后都不来了怎么办？放心吧，他们也就假清高，嘴上说瞧不上我，还不是得给本公子乖乖抱金币。吹牛。那咱们打个赌如何？如果我能让他们心甘情愿掏钱，你就亲我一下。赌就赌，我就不信你还能说服那些读书人。说定了，可不许反悔。听说你在朝堂主动退婚了，安宁公主那般金枝玉叶，你都舍得？公主，狗都不许。从小娇生惯养，
打不得骂不得。而且，我觉得成亲是一辈子的事情，至少也要互相了解之后，才知道能不能过一辈子吧。昭昭，怎么了？没事，公子的所言正是我之心意。所以咱们恋爱观一致，而且也互相喜欢。昭昭，要不把住址告诉我，我立刻让父亲去提亲。谁和你互相喜欢了？你看我现在的身份你也知晓了，该让我知道你是谁了吧？再给我点时间可以吗？最多1个月，到时候你一定能知道。好，就1个月，到时候我去提亲。拉钩。幼稚鬼！谁反悔谁是猪哦。之前说公主狗都不娶，现在又说谁反悔谁是猪，到时候看你是想当狗还是当猪。诸位，诗词大赛已经结束，接下来由我为大家揭榜。按照开业活动规则，本届诗词大赛冠军将会获得白银1000两，前10名也能获得奶茶券。凭券可以在店内不用排队兑换奶茶。不止如此，前10名的诗词都会装裱起来，一直挂在茶颜白道的诗词墙。日后我们还会在各个城市开分店，分店墙上都会将历届诗词大赛前10作品挂出来。骗人的吧？真能把分店开到其他城里面去？嘴上说谁不会，有本事真开分店再说。大家别听他忽悠，他只不过是想让咱们多来店里买东西罢了。说不定是真的，这可是扬名天下的机会。那诗词大赛多久举办一次？若是大家呼声够高，后面每个季度都会举办一次，每次从开始就会张贴。茶颜百道的诗词墙永远都会有大家的诗。如此说来，只要有新作就能张贴到诗词墙，这倒是能让我们很好的交流诗词。父亲，我第2名，能够获得100张奶茶券，而且我那首浪淘沙可以张贴到分店。怎么感觉这小子在耍阴招？你没看见那些骂他的都闭嘴了吗？他玩的是阳谋。这哪是卖冷饮，完全是卖诗词墙，无商不奸呐！还能这样？他怎么这么聪明？获得本次诗词大赛第10名的作品是《霜雪》，作者卢明山。原来这首《霜雪》是卢公子的作品，难怪会如此清新雅致。拜读这么久的诗，居然是你小子写的，卢兄藏得好深啊！哈哈哈，承让，承让。卢公子日后和朋友来店里，可以凭借奶茶券直接点单。多谢。接下来公布第9名。可恶！早知道我把那首珍藏的诗拿出来了，肯定能进前10。今日如此好的机会，此生恐怕很难再遇到。国子监大儒都在，我竟然没资格露脸，可惜了千载难逢的机会。最让我难受的是，我没拿到前10，而我的同框竟然拿到了。这些年轻人的诗词虽然稍显稚嫩，可都算得上佳作了。年龄都不大，有如此诗才，可称才子。恭喜魏公子获得第2名，这是100张奶茶券的奖励。多谢。接下来就是第1的《春江花月夜》了，这首诗已经传遍整个帝都了吧？何止帝都，前不久我的一个在江南的表亲写信过来，就提到了这首诗，这首诗都火到江南了。没办法，此诗无论是意境还是文字优美程度，在历代诗词中都属于天花板级别，就是不知哪位大儒所作，能让此诗问世，苏颜这个纨绔也算是做了件好事。承蒙各位厚爱，《春江花月夜》一诗能得诸位赏识，实乃在下之幸。你说什么？那首诗是你做的？我说苏老板，你吹牛也不用这么吹吧？你一个纨绔败家子儿，还会作诗？
这小子把我们当傻子耍呢！你一个纨绔能写这种千古间句，那我们这么多年的书不白读了？就是，他要是能写出那种诗，我当场把这桌子吃了。苏颜，别开玩笑了，让真正的作者出来吧。我都说了，这首诗就是出自我的手，你们不信我也没办法。无耻之有！苏颜，你这不学无术的纨绔子弟，竟敢冒名顶替，窃取他人心血，你这是在玷污我大千文坛！吴四爷，年纪大了，火气别这么旺。你还敢狡辩？满地都谁人不知你苏颜斗鸡走狗，胸无点墨，就凭你也配写出《春江花月夜》，岂至天方夜谭？苏公子，吴四爷虽言辞过激，但此事确实非同小可。《春江花月夜》乃千古绝唱，其作者必是胸有丘壑的大才。你说此诗为你所作，关系到整个文坛的清誉，可有凭证？诗便是我最好的凭证。哼，好一个诗就是凭证，那你便当着我们所有人的面再做一首。若你今日能再做出一首同等级别的诗篇，我吴修言便在这众目睽睽之下向你磕头认错。既然吴四爷雅兴如此之高，本公子便再做一首，又有何妨？这首诗就赠给吴四爷，希望吴四爷能够挺住。真是大言不惭！你真以为自己是当世诗魁，能出口成章？老夫倒要看看你能玩出什么花样！寻章摘句老雕虫，庶子，尔敢！小月当年挂玉宫，不见年年辽海上。文章何处哭秋风？这诗，吴四爷他完了！你庶子！吴四爷觉得本公子这首诗能打几分？会不会流传千古？吴公，快把吴四爷送回去，请御医。张继景，我这诗如何？能不能证明我是《春江花月夜》的作者？要不要给张继景也写一首？不必。苏公子这首诗对比强烈，意象精准，言辞犀利，实属一首充满批判锋芒与生命痛感的佳作。老夫公务繁忙，告辞。诸位对张继久的点评可有异议？张继久是大前诗道魁首，他认可的诗词，我等自然不会有异议。苏公子大才，我等佩服。那什么，家父与家母今日成婚，我得回去喝喜酒，告辞了。对，我祖父今日产子，我得回去瞧瞧。写诗我不会，背诗我还不会吗？在这里，我就是诗仙。没想到除了《春江花月夜》，你还能写出这种诗。苏颜，你真的很特别，和我见过的所有人都不一样。我记得之前某人和我打了个赌，如果我能让那些读书人心甘情愿掏钱，就会亲我一下。都还没经过验证，你怎么知道那些读书人还会继续消费？你这是想耍赖？谁耍赖了？亲就亲。太突然了，都没做好准备，能再亲一下吗？不要，我刚才是愿赌服输，你可不能乱想。春桃说的没错，你就是个登徒子。那登徒子送的礼物，你收不收呢？这是我们金桃商行接下来要出售的商品，你看看。这是口红，也就是你们说的口脂。我教你用。好了，抿一下，将口红给晕开。好看吗？那个赵赵，话本里一般到了这种时候，男女主都会亲一下，可以吗？你若是亲了我，就必须娶我。你的意思是，明天千秋节，咱们给那些大臣家眷的膳食就弄这个火锅，倒是个新奇玩意儿。不过食材恐怕有些不够档次吧，我怕他们会有意见。又不只有这些下水，也有鱼羊肉卷这些肉类，而且火锅有本就是喜欢什么吃什么。你先尝尝味道。
这味道绝了，是吧？这火锅肯定比寻常菜式更加新奇有趣。喜欢吃辣椒就在红汤煮，不喜欢辣椒就在清汤里面煮。这清汤的汤底可是我花很大的心思调配出来的。很鲜嫩，与红汤锅底是两个感觉，但同样很好吃。御膳房的菜与这火锅没有任何可比性。如果咱们火锅能在千秋节上大放异彩，到时候火锅就能一跃成为高档产品。你知道这些下水多便宜吗？如果提高档次，咱们利润会相当恐怖。好，宴席这边就用火锅，礼物这边准备的如何了？要送给皇后娘娘，肯定不能过于俗气。娘娘母仪天下，任何金银珠宝对她都是一种亵渎，所以咱们要从内涵方面出发。听闻上官皇后喜爱牡丹，刚好牡丹又寓意着母仪天下，所以大哥我派人探寻民间，取99999朵牡丹之精华，凝聚成这一瓶凤仪天香。仙树，大哥，这是仙树啊！明天母后一定喜欢。御膳房以往全都是炖菜，再山珍海味也不好吃，但相信我，今晚绝对全是你没吃过的美味。苏兄，不知是何美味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太子殿下为皇后娘娘贺！儿臣近日常思，母后素以善归戒者名，须纳谏者为圣训于后宫朝堂。儿臣感佩至深，特请巧匠雕琢此微景，铭记母后懿德于方寸之间。不愧是太子殿下，如此重礼，真是孝心可嘉。太子仁孝，国之大幸啊！浩儿有心了，你能听进去父皇母后的话，就是最让母后欣慰之事。希望你真如这玉雕一般，将朕与你母后的教导铭刻在心。娘娘，四皇子在后场准备节目，他送的是一份手抄，并说养成娘娘言传身教，感念无极，效仿古人之遗风，收录娘娘家言善行，成此词范集小册，温习词训，不赘加生。有心了。安宁公主送的是一幅名为《耕织图》的画作，并说始终铭记娘娘教导，不忘娘娘仁德简约的典范。愿娘娘凤体安康，盛颜长月。安宁待会儿还有节目是吧？回娘娘，安宁公主会献上乐舞，本宫很期待。安宁公主不愧是嫡长女，这耕织图送的恰到好处啊，既不会抢了四皇子风头，又能表现自己的孝心。大哥，你咋想的？居然会退婚？我向往自由的爱情，而且我觉得他们送的这些全都是些毫无新意的礼物。皇室看重的是孝心与贤明，还有深远的寓意，心意倒是其次的。该理智了。儿臣听闻母后喜爱牡丹，特让人制作此香水。此物乃宫人寻遍山川，搜集99999朵牡丹精华，制作出这凤仪天香，希望母后能够喜欢。你母后生辰就送个这玩意儿？什么寻遍山川，不过是借口罢了。这么小个瓶子，能装多少朵牡丹？你不会就捡了几朵牡丹，装个破瓶子，拿来糊弄你母后吧？坏了，李治那小子怎么准备个破瓷瓶？哪怕是玉瓶也行啊！前面皇子公主的礼物都非常得体，没想到九皇子这么不着调。他整日与苏颜那败家子接触，早就被带坏了。曾经九皇子那么谦逊有礼，自从与那苏颜接触后，已经不再是以前的九皇子了。之前老夫颇为看重九皇子，就是因为他与苏颜接触，老夫才对他彻底失望的。九皇子不思进取，就是被苏颜所影响。这些文臣当真可恶。今日咱们只看戏，相信理智。父皇何必动怒？依儿臣所看，九弟应该是被奸人所蒙蔽了。哼，若真是奸人蒙蔽，那就代表着这小子蠢不自知。父皇，此物虽小，却内藏乾坤。儿臣恳请父皇容儿臣为母后展示此物的奇妙之处。这是何物？竟能凭空生香，好香！
这香味竟比御花园的牡丹情放时还要动人。就喷了这么一下，香气能弥漫如此远。母后，此凤仪天香，瓶身暗含机关术，只需要按压就能喷洒出香水，而且香味能够持续4、5个时辰。不愧是99999朵牡丹花的精华，智儿有心了。陛下，你冤枉智儿了。哈哈哈，是朕过于莽撞了。你母后素来喜爱牡丹，你能做出这般奇物，足以说明你的孝心。朕对你刮目相看。这东西当真是奇物啊，花香典雅，堪称绝品，而且还是娘娘最喜爱的牡丹香。九皇子这礼物简直绝了！老夫原本以为此物与香料有关，没想到竟然有如此浓郁的香气。既然九皇子献上的寿礼如此新奇，那他为今夜准备的宴席主菜想必也别有风味。传膳吧，让朕和百官都瞧瞧你还准备了什么惊喜。传膳。这些肉和菜怎么全都是生的？这是怎么还有下水？千秋宴就让我们吃生食和下水？李治，瞧瞧你干的好事，生食和下水都来了，你要让诸公自己煮着吃吗？父皇英明，儿臣正有此意。父皇，儿臣准备的宴席名为火锅，每一桌的锅都有红汤与清汤，可以根据喜好调蘸料。那些生肉，儿臣让厨师切得很薄，在锅内涮几下即可食用。请允许儿臣给诸位演示。哼，朕就让你演示，若还是无法让诸公与众家眷满意，朕定会重重责罚。这种锅下面放炭火的吃法名为火锅，而锅具名为鸾凤和鸣，寓意父皇与母后和睦圆满。妙啊！此物入口爽脆，嚼之弹牙，裹上这秘制酱料，鲜香麻辣，层层递进。许老夫一生尝遍天下美食，却从未体验过如此滋味。哦，当真如此？好一个火锅！李治，你今日真是给了朕一个天大的惊喜。痛快！这吃法真他娘的痛快！哈哈哈！如此氛围，怎么能少得了美酒？可以上酒了。父皇，此次儿特意找胡商弄了几坛葡萄美酒。这葡萄美酒可是西域佳品，朕也好久没尝了。入口甘醇，果香四溢，好酒。与我大前烈酒风味迥异，别有风情。太子殿下有心了。来，苏颜，喝。这火锅就得配咱们这烈酒，喝着才痛快。说得对，斯斯文文的那叫喝水。成何体统，简直是粗鄙武夫！苏国公怎么养出这么个儿子？御前也敢如此放肆！苏颜，御前喧哗，仪态尽失，你可知罪？他们喝的是葡萄酒，怎么会这么多？看那色泽，似乎比太子殿下进献的贡酒还要清澈。苏颜，你给朕过来。你那酒从何而来？回陛下，此酒乃臣自家酿造。自家酿造。朕看此酒无论色泽还是香气，似乎都在太子所献的贡酒之上。陛下，孰优孰劣，一尝便知。自家酿造，
朕看此酒，无论色泽还是香气，似乎都在太子所献的贡酒之上。陛下，孰优孰劣，一尝便知。父皇，万万不可！此酒来路不明，恐有剧毒。这酒竟远超贡酒，你小子还藏着掖着！快给美人上一坛！快看，四皇子出来了！今日母后千秋宴，身为人子，理应准备节目为母后庆贺。在下不才，不擅长什么节目，只写了一首名为《千秋颂》的拙作，请大家指点。四皇子谦虚了，若四皇子的诗都能称之为拙作，那咱们真不敢写诗了。老夫静候四皇子佳作。宫门秋夜星光满，殿宇更深白露寒。四皇子的诗才，不愧是我们四大才子之首，有俺大哥厉害。我这点水平，怎么能和四皇子比？苏兄过谦了。此诗文笔质朴，却又巧妙地称赞了皇后娘娘的贤德。简单的文字，却又处处透着深意，宛若陈年佳酿一般，值得细细品味。此诗借助娘娘的名气，必然可以名垂千古。爹，是不是该表妹上场了？按照长幼，四皇子表演结束，就该安宁公主了。传言安宁公主才貌双绝，今日终于有幸一见了。安宁公主可是陛下和娘娘最疼爱的嫡长女，若是能成为她的驸马，定会一飞冲天。那苏颜简直愚蠢至极，陛下亲赐的婚约，她居然退了。都说我亏大了，今天本公子倒要看看，到底有多漂亮个妹子，让这么多人奉为女神。皇后娘娘千秋之喜，普天同庆，特宣安宁公主为皇后娘娘献舞一曲。怎么可能？周周，就是安宁公主，我骂了狗都不娶的，就是她。怎么了，苏兄？后悔了？久闻安宁公主才貌无双，今日一见，传言还是保守了。安宁公主太漂亮了，难怪上官公子会对她如此痴心。快，来母后这边坐下。大哥，这安宁公主是真美啊，说是咱们大前第一美人也不为过，身份又最尊贵。唐安哪个公子哥不梦想做她的驸马？你却上赶着要退婚，咋想的？谁能想到安宁公主就是昭昭？我特么之前是在撩自己未婚妻。陛下，皇后娘娘，今日千秋盛宴，有美食佳酒，更有歌舞助兴。臣以为如此盛宴，还当有诗词助兴，方不负这良辰美景。上官公子所言极是，况且今日我大前诗坛的魁首，写出《春江花月夜》这等千古绝唱的安平县男也在此处，正好让我们一饱耳福。怎么，安平县男莫非是怕了？也是，毕竟那样的好诗，一生能得一句已是侥幸，恐怕是再也写不出来了吧。我倒是听说，有些人的诗作出处不明，是花了重金从落魄书生手中买来的。今日百官齐聚，正好可以验一验真伪。放屁！苏国公息怒，我等也是为了维护文坛风气。若安平博士真才实学，又何惧一试？这倒是个好机会，可以重新撮合一下昭昭和苏颜。哈哈，朕也很好奇，安平伯的才华是否如传闻中那般大才？既然众爱卿都有此意，那今日便以诗会友，为天雅兴，朕在此许诺，
今夜诗会魁首，可向朕提一个要求。安平伯，陛下金口已开，你可敢应战？既然陛下和各位如此有兴致，苏某若再推辞，岂非扫了大家的兴？写诗而已，有手就行。怎么，这是要耍酒疯了？难道做不出诗，准备跳舞助兴了？这京城的风花雪月太过柔软。今日我这首诗不为风月，不为财名，只为诸位，为我大前镇守国门的铁血将士而作。这酒杯是何宝贝？难道是琉璃？什么琉璃能这般清透？哼，装神弄鬼！葡萄美酒夜光杯。即兴作诗。欲饮琵琶马上催，醉卧沙场君莫笑。古来征战几人回？又是一首千古绝句，哈哈哈！老夫研习文章几十年，到头来竟然不如一个稚儿。哈哈哈哈！不愧是老苏的儿子，这首诗说出吾辈心声啊！此诗前后呼应，特别是“醉卧沙场”4个字何其狂放，但最后的几人回又何其的悲怆。以笑意之语道尽白骨如山，以酒气蒸腾演出血海腥风，此乃泣血之狂欢。张继久对此诗的点评，老夫十分认可。此诗一出，边塞诗可封笔。那留给你们的题材不多了。狂妄！纵使你诗才无双，这般嚣张，又如何对得起圣人之学？读书人讲究谦逊有礼，你这般狂妄自大，枉为读书人。有点本事就不知天高地厚，不懂得山外有山的道理，你未来注定要栽跟头。别胡说，我不是读书人，我只是一个商人。之前你们还说我不学无术，现在想和我攀关系？苏颜，你太狂妄了！那又如何？你有什么资格对我指手画脚？陛下，一首诗怎能尽兴？臣还有一首，你们就给我听好了，什么才叫千古绝唱？放肆苏颜！你竟敢在陛下面前醉酒癫狂，蔑视君威！御前司仪咆哮金殿，此乃大不敬之罪，请陛下降罪，以正国法，以肃朝纲。对呀，是啊。请陛下降罪，苏颜荒废无礼，必须严惩。怎么，你们怕了？方才不是要我作诗，还说我的诗是买的，现在却不敢让我作诗了？放肆苏颜！你这般狂悖之徒，竟敢在陛下前装疯卖傻，还有没有一点规矩？怎么，薛国公皮又痒了？你苏颜，不过侥幸做出1、2首诗来，竟让你得意至此。谁写诗不得仔细斟酌？我就不信你短短时间内能拿出2首好诗来。你不行，不代表别人也不行。知道什么叫做诗仙吗？出口成章，袖口一吐，就是半个大钱盛世。哈哈哈！好一个袖口一吐，就是半个大钱盛世。朕今日便要看看你这诗仙还能给朕带来何等惊喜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此句切入人心之痛，虽狂放，但那是实情。青丝白发，意象对比之强烈，触目惊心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延伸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败家子，他不是败家子儿吗？烹羊宰牛，且为乐，未须一饮300杯。张继久，郑国公，将进酒，杯莫停。
与君歌一曲，请君为我倾耳听。钟鼓馔玉不足贵，但愿长醉不愿醒。古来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者留其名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，与尔同销万古愁。老夫读书数十载，又有何用啊？他真的好厉害。诗仙，当真是诗仙降世啊！此诗一出，天下再无诗矣。此子诗词一道，当属大钱魁首。我等研习诗词数十载，今日听闻苏颜之词，惭愧惭愧啊！如此良才，为何不是读书人？若苏颜是老夫的桃李，此生无憾。苏卫国这憨子不当人子，如此天才竟然不送来国子监。天哪，那是什么？天降祥瑞吗？我们是在做梦吗？夜空开花了！母后，这是儿臣为您准备的最后一份贺礼，名为“盛世繁华”。哈哈，不愧是朕的儿子，你有此孝心，朕与你母后都很欣慰。天降华彩，映月诗声，谪仙一醉，挥毫惊动九霄。难道这苏颜真是诗仙转世，仙诗动天阙，星火落帝都啊！朝堂上是痛快了，可这心里怎么就这么堵得慌？我不想娶公主，娶公主没有自由，可为什么她会是公主？苏颜啊苏颜，你真是个混蛋！苏颜，公主殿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不是以公主的身份来的。那你是什么身份？昭昭。可我现在不是苏雨，我来找苏颜。这是母后经常煮给父皇喝的醒酒汤，你尝尝。我自己来吧。好喝吗？真好喝。公主蕙质兰心，能喝到如此美味的醒酒汤，在下三生有幸。怎么了？你说过，亲了我就会娶我，难道你想反悔？怎么可能？我是那种人吗？那你会娶我吗？昭昭，咱们婚约已经退了，娶不娶不是我能决定的。陛下金口玉言，已经反悔过一次。我只想知道，你愿不愿意娶我？当然，我们家昭昭人漂亮又这么能干，谁不想娶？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家昭昭这么好，怎么可能不要了？对不起，昭昭，我不知道你就是公主。我以前说那些混账话不是针对你，我是因为心里已经有了一个人。有了一个人？我爱上了那个在西市开店、戴着面纱的姑娘。我爱上了昭昭。我以为公主都是蛮横无理的祖宗，我怕娶了公主就再也见不到你了，我怕我这辈子都只能错过你。昭昭，你听着，从今往后，我苏颜非你不娶。你说的，你可不许反悔。绝不反悔。那我要你现在就娶我。遵命，我的公主殿下。